那个工项叫固床工，啊、哦，它这个大部分就是在那个冲石沟的话才能做得到的一个工项，还有工法。你如果说越陡峭的话，它的那个密度越密，就也意思就考不好60公分就一个，那个固床弓、啊。对，你越缓的话，你的固床弓就越长。距离可以拉。对，那它是借着那个下雨天或者是台风天，水量很大的时候，它会带着那个泥沙下来，那这个也一方面就是拦那个泥沙，那这个一段时间大概像这种的冲石沟没很深，大概60-70公分，所以它这个经年累月这样子下雨天哦，应该是差不多7-9年就全部都地形地表就复原了，就不需要靠人力来补，就是说那个要回填泥土。那个练习没办法了，练习没办法了。